哎呦啊，快救我，快救我，我脚丫子夹住了。你说你这家伙，我们家老鼠用的，你来凑什么热闹？你就快帮我弄开吧，疼的不行。我知道哪里有埋伏啊，这还不是你们的错啊。行，好嘞。谢谢啊，下次可不敢拦这儿了。哎呀，快来人，有没有人啊？快来帮我一下子。这声音是从哪冒出来的？是你吗？是我，快挖血救我出来。哎呀，你说你这鸟儿没事钻血窝干啥？我这不寻思着搭个血窝啥的，这不小心冻住了。这里边正好吃，你这鸟是不是有点傻？你钻里边吃不就得了？有本事你吃啊！哎呀，我吃能咋的？难道还有机关呀？没事啊，要不我还是跳进来吃吧。有埋伏，over。哎呀，又到了午夜睡觉的时候了。哎，我到，天冷得搭个被子，你帮我盖盖呗。行，光要翅膀不行吧？还是有双手好使，知道不 ？Ready go！ 1 2 3 4 5 6 7 8 9 1 2 3 4 5 6 7呀，7 6 5 4 3 2 1呀，跟我读，跟我念，保证你能考上好大学。这知识要从娃娃抓起，知道不？哎呀，老妈，我脑瓜子疼。